兄弟们，这个蓝皮电容也扛不住了，现在一点容量没有了。35微法的，2批的贵机，竟然是35微法的，2000年生产的，23年了。这个质量真好啊！用户说前2天空调还好用呢，今天突然不好用了，一点容量没有了。哎，看这个新的，这个50微法的新电容，49微法，这是新的。这个老电容一点也没有了，毕竟用了23年，质量还是挺较硬啊，特别沉呐。35微法的都比这个50微法的要重。这个空调，这个奥克玛的50贵机，看这个外壳锈这样，就知道年限了。外加还带个线路板呢，开始以为是变频的，其实不是啊，是定频的，侧面都锈烂了。机器没毛病啊，电容坏了，一会儿给它换一下。拿了个50的过来，2批的贵机嘛，结果还大了。上车上拿个35的去，没办法。这么老的空调，当时能用35的电容，很少见了。这么多年一次也没加过氟，通管的质量也好啊，外皮都爆了也没事，也不缺氟。现在拿了一个35微法的电容，这个是原来35微法的。这就是差距啊，差这么大。其实这个和50微法的个头差不多。上机之前要量一下，因为这个新电容有坏的啊，以前遇到过。34点几，记得以前买新电容，35微法的一量应该都在36、7啊。这电容怎么老是比标称略微小一点啊？现在出的就这么个质量吗？换上压缩机看能不能启动，有防盗网啊，换比较费劲。换上以后效果立竿见影，气管立马接水珠了。这个边帽没有了，但是这个地方不漏氟呀。粗管现在感觉凉了，应该过一会儿就会接水珠。看看压力啊，用户让给他检测一下。22的冷媒5个压多一点点啊，这个是原机压力。因为现在室外温度大约38度左右啊，外面特别热，这个压力是正常。20多年氟一点也不缺，这压力5个压多一点，完全没问题。而且这么多年了，风机电容也没问题，看这个风机的转速就可以了，呼呼的风，劲头特别足，这就是以前的质量。奥克玛。现在空调要这么质量，20年都不换的话，厂家是不是就要倒闭了？所以说现在的空调偷工减料是正常的。20多年用户修修，还能对翻用，还能用多少年没事？这个架子都锈烂了。中国人的消费观念就是这样，不坏是不换新的呀。压缩机不坏，一般是不换的。这个空调换个电容，再用个5、6年也没问题。弄不好这个空调压缩机都是进口的呢。只要不缺氟不会坏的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